关经理，根本日做多懂事哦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你今天穿的很少哎。我才想问你嘞，你怎么穿这么多啊？穿着一件外套，手里还拿一件外套。我怎么知道啊？我出门的时候还刮大风，很冷哎，结果来到森林就变得好像有点热啊。对耶，我今天要出门的时候，风也是很大呢。亚种甜食，一下的爱做长秋，一下的爱做短秋，懂得你脑。阿弟姑，可以说慢一点吗？哦，我刚刚说的意思就是，亚种甜食就是这种天气，一下的爱做长秋，一下的爱做短秋，就是一下要穿长袖，一下要穿短袖，懂得你脑，就是很讨厌的意思啦。对了，哆瑞咪精灵怎么还没来啊？待会哆瑞咪精灵来的时候，你就可以问他，吃到根本日嘅甜食用哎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，你觉得今天的天气怎么样？还有啊，你还可以再跟他说，黑后甜，雾阴甜，喊黑拢一甜，意思就是是晴天还是阴天还是下雨天。Sorry， 我来了。你们两个怎么一个穿这么多，一个穿这么少啊？哆瑞咪精灵，我们是想要问你，吃到根本日嘅甜食用诶，黑后甜，雾阴甜，喊黑落一甜。我才刚来就想考我客家话哈，我不知道什么意思。是阿迪古刚才教我们的啦。我们是想要问你啊，觉得今天天气怎么样？是晴天、阴天还是雨天呢？我觉得是晴天呐，只是有时候有风吹来的时候，会有一点冷冷的。那你今天出门的时候选衣服有选很久吗？没有啊。你又没有选很多衣服，你衣服也没有换，为什么还可以迟到啊？时间已经这么晚了，我们赶快去精灵城堡。小不点历险记快开始了啦，快点！记挂啦，那你下一次就早一点嘛。好，你要改掉迟到的坏习惯。好，我知道了，不小心赖床了嘛，走，快点来啦，很好看，快点。根本日做多懂事，意思就是你今天穿的很少。亚种甜食，一下的爱做长秋，一下的爱做短秋，懂得你脑。意思就是这种天气一下子要穿长袖，一下子要穿短袖，很讨厌。吃到根本日嘅甜食用诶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你觉得今天的天气如何？黑后甜，雾阴甜，喊黑落一甜。意思就是是晴天、阴天还是下雨天？今天教各位的课语有没有都学会了？学会了，很强哦！后天满来黑，你的给小面，给小面。有一天玛莎跳跳变魔杖，变魔杖。乌阴天，就冲喺遠啲嘅博啊！轟啷啷啷啷，轟啷啷啷啷，海裡飛裡變發天。哇！佢咁樣做，後天掉下機，唱歌當快樂，當快樂。有一天東斗跳舞一模誒，一模誒。呼應天，半太鐵作定灰灰嘅山。轟啷啷啷啷，轟啷啷啷啷，海裡社裡後發現。慢啲點講啊！
鏡木鏡。和天忙來嘿，你跳給誰面給誰面？有一天瑪莎偷偷點墨嘴點墨嘴。烏蠅田，就從那遠離。